资深艺人于天近日接受周刊专访，媒体找来日前因为在彰化社头市场卖鱼爆红的正妹阿鹏刘鹏鹏，接下主持工作。当天他穿着爆乳超短洋装，访问过程中又不断以辣腿挑逗于天，甚至疑似露出底裤，让于天差点吃不消。据悉，于天儿子于祥全回家如实向妈妈报告后，引起李亚平有点不满，并婉拒上节目。阿鹏日前因为穿着低胸背心，顶着浓妆卖鱼，被网友 PO 上脸书爆红，被封为最美鱼贩。近日他首度接下主持棒，第一个访问的就是于天。当天他穿着蓝色爆乳洋装，露出一双逆天辣腿。访谈过程中，他不断挑逗于天，询问对方是不是腿控。诚实的于天坦言自己的确是，看女生第一眼都会先看大腿。接着阿鹏便走到于天面前深蹲，让于天直呼身材真的不错。于天也提到，先前看到阿鹏卖鱼的新闻时，都跟儿子于祥全说找媳妇就要找这种的会做事。他还当着阿鹏的面说要介绍两人认识，让阿鹏兴奋直呼可以啊，可以做你的媳妇。据一周刊报道，当天于天和阿鹏聊到不少家里的私事，像是他用苹果来形容太太李亚平，原因是原本喜欢，后来有点讨厌，甚至自曝和李亚平差点离婚的往事。事后于祥全回家报告母亲，让李亚平有点小怒，直呼你们都丑化我，还婉拒上节目。